毁你江山的人竟然是我。为什么要这样？我不知道我是谁。你傻里傻气的，如果没有人照顾你，你早就死掉了。每次我一不开心，看到蝴蝶飞来飞去的，我就觉得很开心。小姐，你看看，很多蝴蝶啊。苦儿这么开心啊？苦儿看见小姐就开心了。傻瓜，苦儿是世界上最好的人，也是小莲心中最喜欢的人。以后我们相依为命。小姐照顾苦儿，苦儿也保护小姐。我想起来了，西夏江山本是朕的，朕才是真正的西夏之主，朕不但要夺回皇位，朕还要称霸天下，所有背叛朕妨碍朕的人统统要杀。您现在已经恢复了记忆，你我身份不同，将来所走的路也不同，我还是喜欢以前与世无争的苦儿。以前的苦儿只是失去记忆的李元昊，如今我已经恢复记忆，就不能再做苦儿。朕身为皇上，朕要对朕的国家、朕的百姓负责，要去捍卫自己的江山，这是天命。你要知道，做皇上也有身不由己的时候，也有其悲哀。哎，夏莲，你看看，人月两团圆，如今月已经圆了，人就怎么能分开呢？小莲自幼父母双亡，和爷爷相依为命，后来爷爷也死了，在这个世界上只有苦儿对我最好，他可以连命都不要来保护我。当他恢复记忆之后，他的确是变了另一个人，但我相信他本性不是这样。你已经不是以前的苦儿，是不是连我都要杀？小莲，不要逼我，在我没改变主意之前走。李元昊，死别定成永诀，以后天南地北再不相见。李元昊多行不义，简直万死莫属。萧莲只希望可以给他一次自新的机会，他还是冥顽不灵的话，那一切后果就咎由自取。你我二人以苦为乐的那段日子，是元昊一生中最开心的时刻。我们西夏并不是一个强国，如果我不先发制人，西夏难免被其他强国吞并，你不信我也没办法。我只想知道元昊会不会是一个好的皇帝。以你对我的了解，你认为我会不会？我不知道。小莲，你可以用梅花易数为我算算将来，但一切都清楚了。我不敢算，我怕你会七杀破军，贪狼隔渡一城，难道真是天意？小莲希望皇上立做一个仁慈的君王。小莲，朕能不能做你心目中的好皇帝真的那么重要？如果朕做不到的，小莲就是死也不会原谅你。你们汉人有一句话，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，你永远也改变不了啊。人在其位，身不由己，现在的李元昊并不是过去的苦儿。那么别说了，喝下去你还是不开心，我们吃高粱。不要吃，桂花高粱。我应该怎么做？不能利用的人留下也是后患，本王一向自尊自大惯了，别再跟我说什么心向命理，终日困在命理之中，直不举事，本来还会错失良机。我们先下手为强，出兵送事，杀他个措手不及。如今杀破狼格局已成，元昊命属七煞，碰上你这个破军必遭灭亡。你是朕最爱的人，为什么跟朕作对啊？小莲只是不忍见干戈在即，民不聊生。回头是岸。朕当初因为太相信你，今天才会自毁长城，身陷绝境。是你把朕的江山摧毁。库儿，我只希望可以跟你离开这里。为什么？小莲，对不起你，毁你江山的人竟然是我。小莲。苦儿在这儿，小姐，你不用怕，苦儿在这儿，不要怕，不要怕。小姐，我们到了金雪山了，你先睡一会儿，下雪我叫醒你啊。下雪了，小姐，下雪了，你别睡了，小姐，起来，我们堆雪人呢。你是不是冷啊？苦儿给你温暖，有我在你身边，不会冷的。你不用怕，你不会冻坏的。凭命理术数行走江湖，有三大戒条一定要遵守。第一是不可以作恶，第二不能以预知未来过去做玄妙，第三看相和算命本来就是有违天机，不可以用来做致富之徒，否则必遭天谴，而且死于非命。